大家好，我是 ReLive 的一期生灰影 VTuber 灰达，我是一名台湾 VTuber， 非常荣幸可以以台 V 铁人三项入围首届金 V 奖的最佳企划奖，能够入围对我而言已经是一种肯定了，也非常感谢评审们的欣赏。台 V 铁人三项呢，是一项非常大型的游戏实况比赛，偶尔让将近40个人以铁人三项的形式耐久游玩大家所熟知最令人抓狂最令人的游戏，像是让许多人崩溃尖叫摔碎好几只滑鼠的湖南，以及跳错一步直接往下掉好几十张地图的魔王级虐人游戏跳王 Jumping， 以及大家都知道非常搞人心态的初代魔界村，想想那个晚上八点旁边一排直播通知按进去全部都是甩键盘的大吼大叫，真的是非常壮观的场面。我们那个时候的初衷其实也很简单，就是想要看看一堆人崩溃会是怎么样子。就是因为那么简单的想法，我们就以一个非常短的时间策划这场真的很疯狂的活动，也非常意外，就很多人都参加。这个活动其实对我而言呢，也是非常大的里程碑，是我第一次策划了将近百人的活动，以人力小经营的方式同时转播近40人的游戏实况。那个时候还什么都不会了，我就跑去问有做导播的朋友，就问说如果我们要在线上转播快40个频道，那我到底要怎么做可能会比较好，业界都怎么做的呢？他就跟我说，除非我们有公司就是帮忙开发转播的页面，不然可能就只能分成10台电脑来负担转播的资源量。最后呢，我们就只好用最阳春的形式，就是我们找了10个愿意帮忙的小精灵，一个电脑就转4个频道，以人力的方式完成这个大型转播。现在想想真的是很不可思议耶。在这里呢，我想要感谢一下我的扳手 BNLT 提出了这个活动的构想，也感谢我的小精灵楠楠跟贝尔非常优秀的帮我训练并建立起人力转播的 SOP， 也感谢那个时候参与帮忙的十组小精灵们陪我们不眠不休的研究要怎么样才能够撑起这个庞大的转播量，如果没有他们的话就不会有这个精彩的活动，也让我有足够的时间可以来处理这个活动怎么执行啊，然后怎么样才会比较漂亮啊，以及整体的呈现之类的。总之呢，就是满足了恶搞的欲望，也成功推广非常多优秀的 VTuber。 感谢这个圈子蓬勃发展，无限的可能以及魅力，让我们可以在这场活动中看到属于台湾 VTuber 的魅力以及创作形式，这也是为什么这个活动可以办得那么的成功。不管呢在最后我会不会得奖，我都相信未来的台湾 VTuber 圈能够越走越广，更加的深度有内容，如同当初的台湾 YouTuber 圈一样，这个圈子的创作将会走进更多人的眼中，以更华丽有趣的方式让大家都喜欢上 VTuber。 也谢谢我的观众们一直以来支持我鼓励我，才让我走到今天，也真的感谢大家，未来也会持续创造出更多的疯狂企划，尽情翻搅这个圈子的。我是灰达，再次感谢让我入围这个奖项，你哭你上。